好，我们画一张水箱，秋色。首先确定一下它的位置，这是前面的这个提案。这里是画了一棵树。大概标注一下。这里是房子，下面有树遮挡，这个是墙角。这是大概的位置标注一下就可以了。好，然后咱们首先调一个中等的色，中等的色。大一点也不要紧，我们先把这个提案画出来。然后调浓墨。大概的形已经有了，你先画树干，浓墨。两个树交织在一起，等一下。好，然后把这个要点一些点叶，大的这个塑形就好了。
下面我们给树染一点颜色。这是藤黄，这是赭石。首先调藤黄，颜色稍稍可以浓一点，不要像水一样的流，不流动的。笔尖调赭石，笔尖调赭石，加上这个笔上的颜色是前后是不一样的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树呢，点一些大大小小的点。一直点到笔点干了，然后再调色，再点。这样点的时候，它上面有一点点赭石，有一层黄颜色，颜色比较丰富。好，这是秋天的景色，叶子都黄了，一直点，点的叶笔都没有颜色出来。然后再调颜色，把不够的地方再补充一下。好。我们调花青，花青，角墨，角浓墨，花青加浓墨，我们画这个房子，就是房子的顶。因为这个前面这个树把它遮挡住了，所以只能画到一半。好，给沾一点水，调一调。这时候墨色就淡一点，然后画后面的房子。再沾水，小笔调淡墨，
把这个房子勾一下。下面是石头，是他的床。就是这个房子的墙。加一窗。好，这个是这里还要画一个用浓墨，画一个小船，把这里水箱给开过去。啊，这里是插一个杠，停在这里，不要开出去。这里是有一个路。我调这个淡墨，轻轻擦一擦。然后画清，淡画清。
是他的导演。赭石，淡淡的赭石，调一点点这个刚才的这个淡淡的花青。把这个房子下面擦一擦。小笔调赭石，把这个小船勾一下。床。床，还是这个赭石加了一点点花青，或者加淡墨也可以，滴加一下。上去，来。好，淡淡的藤花，把这后面点一下，画一点树，加点水，加一下。
那我们用浓墨。这笔调浓墨，这里画一些小鸟。大小都差不多，有的密，有的疏，有的就是靠在一起，密一点。然后。加白。啊，在这个再点一些叶子，这是浓的，一开始点的像水一样的，现在是浓浓的藤黄加白。的藤黄加白，点一下。更浓一点，好像树长在挡在这个房子，把房子挡起来。加一点这个木桩，挺长的。